到99的 AI 频道，这期要跟大家介绍10个免费的、特别实用的新出的 AI 工具。从绘图、唱歌免费使用 Stable Diffusion 和手机使用 Stable Diffusion， 从图片识别到语音识别，还有转录，再加上哪里能够免费的测试 Meta 新出的开源模型 Llama 2。那这期内容非常的多，我都已经把它放在本期笔记里面了，所以记得要去描述栏看一下我的笔记，还别忘了点赞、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那我的频道主要就是介绍最实用的 AI 工具，也就是我会用到，大家也可能会用到的 AI 工具。所以记得点赞收藏。给大家介绍第一个我觉得蛮好用的工具，叫做 Pika Labs， 它是在 Discord 群里面就可以生成视频的。然后邀请链接呢，我已经发到学员群里面了。进来之后，你能看到 Showcase， 点它一下，你能看到很多大神级别的人做出来的不同的 video， 就随便点一个给大家看一下好了。生成影片呢也很简单，你只要在下面找到比如说这个 generate， 在这里呢你能看到很多其他人同时间都在生成的，在这里呢你就打斜线，其实跟 Midjourney 的使用方法非常像哈，点 create prompt， 我又去了 ChatGPT 让它帮我生成一些提示词，我是找了一个在它的规则里面怎么样写好文字提示词来做视频的，这个提示词我也会放在底下的本期笔记里面。 ChatGPT 给了我5个文字提示词，那我就随便抄一个吧，进去 Discord 这边呢就直接粘贴回车，那没多久它就生出来了，点这上面的小窗口就能看到我生出来的图片都在这边，诶还不错哦，感觉真的是很像那么回事儿，直接下载。那在这边你可以看得到其他人生成的图片跟它的 prompt 是什么，你都可以互相抄一下，你还可以做一个自己的频道，就像我自己呢就做了一个，这个是我用 Midjourney 生成的，因为我看到小扎跟 Satya 就合在一起了嘛，然后就做了一个 Windows Llama， 我就让它那个嘴动一下。然后这边还有，这都是 Pika Labs 做的。那能看到这个频道里面有很多人在做图啊。如果这个视频你想要让它连续性的往下走的话，有什么办法呢？那就是很简单的，就是截屏一下，然后抄一下它的 prompt， 在这里呢打斜线 create， 然后先点一下加1 more， 然后就出来上面 image。然后把你刚才截屏的那张图上传，然后在这里加上刚才抄下来的那个文字提示回车，然后点一下上面的这个图，你就能够看到了，就是按照它最后一帧的画面连续性的往下走了，它最多只能生成3秒啊，所以在最后一帧的时候你都要做一个截图的动作。那当然截图的动作在剪映里面比较容易做哈，就比如说剪映在这边哈，我把2个视频都拖拉下来，可以给大家看一下，从它的最后一帧直接来到了这边。如果你要提取这边的最后一帧的话，其实跟之前差不多哈。那在这里导出竞争画面，然后保存就可以了。所以你可以连续的把这个视频延续的做下去。感觉到一点就是它第一个生成的视频呢，跟后面出来的视频整个清晰度就没有第一支视频那么高，所以是现在我看到它唯一的一些问题，而且它只能生成3秒。那第2个工具呢，还是在 Discord 上面的，就是这个你给它一个很小的提示词，它就可以帮你生成音乐加词加图，就是配着图片的歌。 Suno 的邀请链接呢我都已经发到学员群里面了，在 Suno 这边你可以找到 Bot Sing Alpha， 点它一下，
然后在这边呢直接打斜线，有个 sing， 点它一下，然后回车。第一个填字的地方，你可以选你自己写的 lyrics， 你自己的填词，或者你让 ChatGPT 就直接以其中一个主题帮你生成一个，我就让它生成一个 flying llama， 会飞的草泥马。Flying llama up in the sky with a grin on its face. Oh my, spreading joy, leaving us in awe. Oh, llama, he's never stopping. No.我刚才测试过中文，暂时还不行哈，生成不了，出来的那个质量非常差。我觉得再给 AI 一点点时间，说不定它很快就能做出跟 CoComelon 可可瓜类似的唱歌教育视频。其实大家可能都不知道，在 YouTube 上面最多浏览量的频道不是 MrBeast， 而是 CoComelon， 一个做学前教育童谣的频道，而且它是非常稳定的，几乎就是说一上线这支视频就有100万的流量，而且它几乎所有的视频都是长青视频，不受时间的限制。如果一支儿歌好听的话，它可能在5年后、10年后，甚至20年后还在一直被传唱。其实这个赛道值得大家去研究一下哈。我家小孩小时候都是听着可可瓜的儿歌长大的。再来看第3个工具，叫做里布里布。这个呢是一个在线 Stable Diffusion 就可以绘图的网站，它已经把 Civet AI 的模型全部都抄过来了。然后只要你点击这个 Checkpoint 加入模型库，再点在线 Stable Diffusion， 在这个 Checkpoint 里面呢找一下新加入的模型，就可以开始绘图了。那在本期笔记里面呢，记得找到这个里布里布这边的1分钟填色教程，可以点开它，你就可以看到我的这个是怎么样把一个黑白的图变成一个彩色的图。里布里布 AI 现在每天是免费100张啊，我把所有的步骤都用红线都画出来了，大家有空的话一定要去看一下。其实 Stable Diffusion 呢，要学起来的话不难，真的不难，只要你跟着这个步骤走的话，你做个1、2遍，就是我觉得任何的学习啊，都是你一定要亲自去尝试，尝试完了之后就会了。我还给大家配了个元素宝典啊，这元素宝典里面呢有很多不同的图片，你都可以去复制哈。比如说我喜欢这个幻之石，点开复制一下，回到里布里布，在这个提示词的这边粘贴，然后把它放下去，一键填充生成图片。我这个选的是国风的 Checkpoint， 出来之后就变成了这么美的一幅图。那它现在其实插件的话只有 ControlNet， 这个在线网站其实已经能够解决我对 Stable Diffusion 50%的需求。如果你只是想要简单的生成一幅图，或者稍微用到 ControlNet 的话，已经够用了。它是免费的，每天生成100张，那不白嫖啥时候白嫖？赶紧去白嫖。很多时候我推过的工具啊，没多久它就不给你白嫖了。那还有小伙伴说，我这个电脑也不愿意上，我用手机去做 Stable Diffusion 的绘图行不行？又有一个工具，在微信上面就可以用 Stable Diffusion 绘图了。我已经在群里面把吐司的这个小程序呢给大家分享了。还没有加我群的小伙伴，记得去扫一下码，然后加一下群。我经常不定时都会在里面分享一些干货。在群里面，我已经跟小伙伴们分享了这个吐司的小程序。点开之后，你能看到说它能生成 AI 二维码，但是我测过这二维码呢，一般扫不出来，所以我暂时不推荐哈。那还有就是 AI 光影字，我们可以试下点一个 AI 光影字，其实非常简单，就在这个地方输入你想要它有光影的东西。比如说我想让大家点个赞，能看到它的黑底跟白字就出来了，也就是说它已经有了文字的基底。这个时候我们再来选择风格，你可以选择奇幻、彩漫或写实，我就选奇幻好了。那这个地方呢，如果你觉得它的提示词可能还不够的话，它已经告诉你了这些 tag， 就阳光，然后彩虹、海浪，这些全部都告诉你了。如果你还想要再加一些东西的话，你可以改为自由输入。在这个地方你必须要先打个逗号，然后再从咒语书上找灵感，就比如说有这么多的 tag， 你可以随便去选哈。所以我觉得它这个真的是超级贴心，包括了场景、天气、构图效果、人物装饰、发型、表情、姿态、物品全都给你了。那我就加个吐司好了，然后添加这个咒语。你看它刚才我是点的吐司，它就自动翻译成了英文。
那直接点马上生成。来给大家看一下效果吧，它有时候呢就是点击生成很久都出不了图，这个时候你就把它点掉，然后重新再开一次，可能改一下提示词，或者是重新换个设置。那这些图呢都是我不同的设置上面产生的，那意思呢就是为了大家在这个时候赶紧帮忙点个赞，我都暗示你这么久了还不点赞。那 Runway 呢最近就推出了 Gen 2，直接在这边上传一幅图片哈，就点这个云就可以选择你要上传的图片。那我就上传了一幅我的二维码，直接 generate 看它会出来什么样子的。那免费版的呢就要稍微等个1-2分钟，但是我觉得只要是免费的咱就去白嫖一下。好了，已经生成了，看看效果如何吧。哇，这个效果也太好了吧！给它点个5星。那我想尝试第2幅图的时候，它就叫我 upgrade。那我看看多少钱吧。那1年呢是要$144，我先考虑考虑，毕竟 Pika Labs 是免费的。哇，现在Bing也可以上传图片了。我上传了这个点赞的图，我问他 Can you tell me what's in the picture？ 然后呢，他开始告诉我了。他说 The picture you sent me is of a person wearing colorful latex outfit。哦，是对的，就是点完这个小框框，上传完图片之后，再问他 Can you see any Chinese characters in this picture？ 看样子他读不了哦，他不知道里面有什么中文字。那我们再试一下用 Google， 直接来到 Bar 这边，点小加号上传图片。为了公平起见呢，上传同一幅图。问他同样的问题 Can you see any Chinese characters in this picture？ 你能看到中文字吗？哎呀，他就是不给读人呢，所以2个都失败了。那我们上传这幅图给他分析一下，这个里面没有人物啊，现在 Bard 是不可以看人物的。哇， Bard 还是厉害哦，他能看得到点个赞 in Chinese。我们再回到Bing，点一下这个小框框，再点一下图片，上传同一幅图片，再加同样的问题，对比一下2个机器人。哇，Bing不行哦，他没看到点个赞，看样子还是谷歌的图片分析比较厉害哦。你看，他很明确的告诉我里面有个点个赞。Bing 是读不出中文字儿 ，Bard 是读不了人。如果他们2个结合一下就好了。那我在测试巴德，看他懂不懂这张瞎扯淡的这幅图。同时间，我也去Bing，给他同一幅图和同一个提示词，看他能不能分析出来这是不是瞎扯淡。那 Google 呢，它能够完全分析得出在这个图片里面的中文字就是瞎扯淡，然后它也知道说这个英文呢叫做 Shrimp pulling egg means nonsense or bullshit 他分析的挺准的，他还给你造句 I can't believe he said that, that's such 瞎扯淡I'm so tired of all this 瞎扯淡直接是Chinglish中英夹杂。好，Bing呢这时候也分析出来了，他是说This is a photo of a shrimp tied to an egg with a red string 啊，对，没错，他分析的非常对，但是他的中文完全不行，他是鲜虾炸弹然后呢翻译成 fresh shrimp tied to egg， 看得出来Bing的这个图片分析功底啊是比Bard 要差很多啊，那毕竟 Google 也做了这么多年的图片分析嘛。第8个呢，就是 Cloud AI 分析长文本的能力。我实际用途呢，就是现在我正在拿瑜伽老师的课程，我是把瑜伽老师1小时的课程所有的口令全部录下来之后呢，先用 Whisper 把它 transcribe 下来，就等于说是语音变文字。它下来之后呢，一堂课的指令有这么长啊，就大概有10页纸这么长。那因为我们课程的要求呢是要上50堂瑜伽课，而且每一堂课都要写 journal。本来我挺头疼的，但是突然想到了，我可以用 AI， 所以我觉得真的 AI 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已经无处不在了。必须说 Claude 在分析长文本这个方面呢，真的是无敌的。讲到我这 transcribe 的又是从哪儿来的吧，就是这位小哥的推特，点完之后他就去到了 GitHub 这边呢，你就可以点他的 notebook 出来之后就是在这边，然后你就直接运行，
然后仍然运行。那稍微要连一下 RAM 跟磁盘啊，然后点完之后再继续 install library， 就是跟着一步一步走，等一个步骤显示完之后成功了，再到下一个步骤，它成功之后你能看到有个小勾。下一步呢，它是把生成的这个文件要连到你的 Google 云盘，那我就稍微连一下，就是顺着顺序往下点啊。唯一需要注意的就是在这个步骤，因为它是用 YouTube 的链接来生成文档的嘛，然后到了 Video Selection， 也就是选择你的视频的时候，我们先看看老高的视频啊。老高视频是一般不上传字幕的，但是我只要复制它的这个视频的 URL， 然后在 Video or Playlist URL 这个地方粘贴，然后点 Play。等6秒之后呢，因为我们的这个视频是中文的，所以你可能需要选择一下 ZH， 就是代表中文哈，然后呢再 Run。它暂时来讲呢，只有几个选择，一个是英文，一个中文，一个日文，一个法文，这应该是德文吧。然后或者是你点 Auto 也行。好了，没多久它就开始在 transcribe 这一支视频里面的语音，然后呢就很快的能够生成一个 SRT 文档哈。那这个前面的是时间戳，它真的是蛮快的，所以以后遇到任何你要想 transcribe 的要免费的做这件事情的话，就可以来到这个 GitHub 的页面哈，真的是蛮方便的。好了，5分钟 transcribe 了22分钟的视频啊，它的准确率呢其实还蛮高的。那这一步做完之后，你要把它生成一个文档的话，你还是要点下一个 Merge Words Segments to Sentences， 然后这个其实也是蛮快的，它就变成了一个 SRT 的文档，然后1秒钟就完成了。那在我的 Google Drive 里面就会出来这个 SRT 的文档，然后下载它就出来了。想要研究老高的文案就可以用这个免费的方法。前几天 Meta 发布了它的大语言模型，它是开源的拉玛2，因为它是开源的，所以它是正在飞速的追赶 OpenAI 的 ChatGPT 还有 Google Bard。我觉得在不久的将来它应该会超越 OpenAI 的 ChatGPT 还有 Google 的 Bard。那我们现在怎么样去测试它呢？在 GitHub 上面其实就有很多这种一键测试的用户界面啊，就比如说这个 GitHub 的页面，然后你一直往下拉到下面拉玛2 13B，然后直接点 Open in Colab， 它就会打开 Google Colab， 你直接点一个 Play， 它就开始运行了。运行完之后，你会看到很多这种代码，你不用管它，然后拉到底下。我是点这个 Public URL， 点完之后就来到了这个界面。首先呢，我是来到 Interface Mode， 就点 Apply and Restart Interface。它就会在 Text Generation 这边有一个界面，你可以跟拉玛2对话了。但是我觉得好像 13B 它的这个有点怪怪的哈，我觉得它可能还不如在 Perplexity 上面的这个拉玛。你去拉玛点 Perplexity 点 AI 的话呢，它是有拉玛对话，还蛮快的。我就问他说你能说中文吗？他感觉是听得懂，但是他不会写哈。我就把我瑜伽课的这个指令呢提示词就给他了，在没有上传任何文件的情况下，让他给我一些 output， 就是看他能说出什么。其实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就是作为一个 brainstorm， 就头脑风暴的时候，你想不到写什么，你就先让 AI 帮你，然后再跟你自己的想法结合。本期视频 bonus 的环节呢，就是怎么样把这个2D 图片变成3D 世界。那还是一样啊，在本期笔记 bonus 好玩的这个地方呢，点开这个 Illuminate AI 的这个网站，进来之后呢，先把这个给点掉的。这个就是说它是2个开发者，然后呢需要大家支持，买杯咖啡这样子，可以点2D 到3D， 你先试一下，这是他们已经做好的一个模型哈。Scroll 呢就是远近 ESC 这个键呢就回到这边，然后你可以上传自己的图片哦，就是我刚才做的那张图片，这个是我在 Midjourney 里面生成的一个图片。那首先呢，在这个网站你上传它，上传完了之后，你看好像不太尽人意哈，就是感觉没有说是特别的好，就有点歪歪的样子。那怎么样能够把它弄得更好一些呢？就是在这边上传一个 Depth Map， 一样啊，打开本期笔记，在 convert.layerpix.com 这个地方上传同一张图片，然后它就能够看到有一个 3D 的效果。但是我们先不要管它，先点这个 Share 分享，然后在 Depth Map 点它，
save 下载，然后回到这个网站，在 DevMap 这边上传 open， 然后就稍微有一些感觉了，有没有感觉到就变成了一个 3D 的世界？进去之后看到里面的流水啊，然后 W 就是往前走， A 和 D 就是往左和往右，你就感觉好像人就进去了这个 3D 的世界，要去探险了。你还同时间可以把这个鼠标往上移往下移，这是你的镜头的角度哈。我的课程里面呢，这个礼拜有上新一堂新的课程啊。我的课程其实就是提示工程的比较基础的东西，还有数字人虚拟人的复刻。像这期视频我用的2个虚拟人不同的网站，我都会在这边说我是怎么样做的。还有 Midjourney 的绘图基础， Stable Diffusion 的绘图基础。那像今天所讲的就是黑白的线图上色，我已经把它加到课程里面了。这个其实就是一个非常简短的5分钟的课程，你大概玩过一次的话，你就会对 Stable Diffusion 有一定的认知。我们的认知都是慢慢一个 project 一个 project 这样子叠加上去的。我的 Stable Diffusion 提示词已经在核对字幕了，还有一个学员的图片库马上就要上线了，一旦上线的话我又要涨价，所以记得在涨价之前赶紧去看一下我的课程啊，里面内容已经非常多了，包括了无痕二维码是怎么做的， 3D 动画是怎么做的，还有编程语言入门，就比如说是怎么样去安装，如果是写小程序代码的话呢，是在第1课，在 Prompt Engineering 这边。那我觉得如果这些知识有了的话，对普通人而言你就超越了80%以上的人。还有 AI 的自动化和很简单很基础的编程，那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 AI 工具，就比如说 Filmora 的剪辑视频，